欢迎收看福起来的吼空比波。再过1年咧吼，就会开始不用暑假了。有动到的学生的吼，就开始爱来讨价吼，爱哪一只哈林洋的法通哦。今本日咧，吼空比波就报本大家伊咧新北市客家文化园区的哈林洋的法通哦。通讲啊，也只哈林洋的课程地图有同多无穷用同丰富的内容哦。今本日咧就分享吼来到今本日咧来宾就系新北市客家文化园区的陶兰叶赖凤桥赖先生哈。大家好，我是新北市客家文化园区的陶兰先生，我上来阮到凤桥是美丽的客家妹。好啊，俺们是苗栗人。好，那个伊咧吼，就系咩系伊咧陶兰叶哦，就系罗爱琪，你好。大家好，我是新北市客家文化园区的陶兰先生罗爱琪，我是苗栗什么的。嘿，哇，今日吼来到后空比波的现场吼，来到2位吼陶兰叶。虽然吼今日就讲到迄陶兰叶，大家听到都哦，陶兰叶，迄唔系伫园区的时间啦，有发通的时间就是收给东西的人听听。唔过基本上唔系哦吼，虽然吼按照吼迄陶兰叶，唔讲有个事情动到啊，有个计划啦吼，有个发通啦，可能。攀也发通的时阵会做乜个队服啊 ，DIY 欣赏啊，乜个做真少的吼，系无？系啊。韩国吼，像迄赖欣赏吼，咩迄啲呀文化园区做长久的吼。算系啦。古说乜个就做过。还有，不过也摆吼，我来小基本大家就系因为我不用暑假的咩，同到的学生的吼，不用暑假的时间就有2年的时间吼，同从咩，也摆呀新北市客家文化园区吼推出的呀，哈林洋的法通吼，系有嘛个目标用的，通讲也摆嘅主要就系爱去来负责的，系冇？没错，要摆是2014的新北哈神起洋，主要就系我本年满18岁的高中生、太空生还有研究生来参加的法通。我说18岁哦，唔系学生，唔系小學人呢，係18歲就做嘅，我較大些的就做嘅。因為個內容有一些較深。哦，較沉迷些的。課程跟內容有差別啦，哈，不受到年齡的限制。不過一擺吼，通講當年的主題就冇強用咩，啊一擺喊做也神奇樣。迄真嘅有懂神奇係冇，因為談到神奇樣吼，就會知道迄小朋友啊，係國中啊、高中。不過一擺有迄18歲，有按到也神奇樣吼，係有乜個冇強用嘅意義冇？冇強用嘅地方，第一個就係啊，今年係3日2夜。3日2夜，3日2夜。去年係2日1夜天天，嘅大家一定會想嘅多出嚟嘅1夜要去到哪咯？係啊，係一本嘅大家來水到人哋客家文化園區夜宿博物館。哦，我係有談過，就係有那個咩有海洋公園啊，可以睡在那個海洋公園底度。不過一下喊做的睡啲博物館底度，就係文化園區底度哦。係啊係啊。不過吼唔對阮用嘅睡啦吼。大家來報名都抵咧。佢唔會有分乜個高級套房，喊係就係伊咧睡袋聽聽，就本大家去上上就錯嘅。不過一擺嘅法通吼，聽說動到啦，冇一番用嘅做到也3日吼，3日2夜，算嚟伊咧哈林洋來講，算係大嘅啦吼。因為啲嘅主要就啲園區地度係清主要嘅地方係冇。係主要係到文化園區地方。啊，不過吼，除了佢嘅語言的課程啊，韓國語言課程韓國嘛個。除了語言課程啊，還有就會上到咩係就會學生嘅咩卡學生，就會安排一些卡有活力嘅活動，像係嘅客家街舞、客家街舞。哦，跳舞誒哦，跳舞，還有搶到一隻係世界知名嘅先生，有名，來送課就錯嘅，喊你跳舞本大家看聽聽。帥哥，先來大家講係帥哥董演導就錯嘅，嗰時候係會搞大家就錯嘅，嚟向下來跳舞就錯嘅，唔係輕鬆聽聽安尼，唔係輕鬆聽聽，唔單止安尼，還會就係有個客家音樂歌曲來留。客家創作客家歌曲哦，沒有歌曲嘅創作就錯嘅。不過也把人家愛求講到吼，就係要愛入法通嘅報名嘅資格吼，愛滿18歲。不過佢聽說愛行業還係冇聽說係行業嘅做得。冇啊，人家在法通冇限制，一定會行業。唔會講客家話嘅朋友咩做得來參加，
像Q 年啊，没有就係外國外國人嘅外國人哦外國人，韓國有馬來西亞嘅人，也有韓國嘅人。其實見到迄主要迄來到台灣讀書係嘛，就抵到亞子星就做得來報名誒，就來參加安尼。你無限制嘅族群啊、國籍啊都無限制。安尼，所以來同國際化吼，像八面風吼，你咪做得看到，也係有動到外國人，也係 Q 年嘅係冇。呀，算係Q 年嘅。也咩算係啲嘅老了呀，延期佢就做嘅。參觀，線上老去做導覽啊呢。因為大家就提到呀，文化園區地度輕有特色咧，就係佢嘅建築物啦，吼。建築物係同特地大家來設計，故所特別有動到，尤其係外國人嘅話，吼，唔是去到乜個福建呐，吼，去看呀土流啊，爬山涉水，唔是草皮樣地就做得看到，啲台灣就做得看到，也咩呀，三峽嘅片吼，清泰嘅一類特色就做嘅。錯啊，嘅建築係我園區嘅特色嘛，圓樓啊，就是以客家傳統嘅土樓來做設計，佢保留嘅傳統嘅精神，韓國嘅元素，比如講嘅地基啊，係用鵝卵石啊去結嘅石頭骨結嘅啊，韓國重空嘅啊，窗簾啊，韓國長條形嘅開窗，也有望樓瞭望，登高瞭望，就像畫面上看到嘅安尼。哇呀，真勁係圓嘅吼，地都係中空嘅係冇，中空嘅天窗安尼。錯，一般嘅傳統嘅土樓吼，裡面就是太保堂嘛，韓國嘅客家文化園區係都會客家，故所你看到，你可以看到傳統嘅建築，不過有加上現代建築嘅美學，機能空間通通都有。故所也係特別去設計嘅就錯嘅。唔過呀，文化園區吼，算來咩戲嘅無結舊吼。文化園區吼，喺到94年8月除夕開演，今年94咯。哇，愛邁向14啊！故所吼今年呢呀，哈林洋嘅發通算來係第3年聽聽啦，吼，第3年聽聽嘅來咩吼？呀，第3年吼，也喊做呀神七洋。故所大家唔知吼，唔係行年嘅人吼，會談嘅是神七嘛，因為啲呀四面風吼，嚟看到嘅話就是生趣嘛，生趣營。啊，剛才有講冇聽錯愛行營咩吼？大家看到呀新北客生趣營嘅時間，會有人哋問講呀生趣係乜個意思冇？新北市客家事務局啊，舉辦嘅暑假舉辦嘅活動吼，清神期哦哈，他講會提哦，2012我們辦的是文化聚澤營，聚澤營，夾文化營哦，然後2013係辦嘅係後生關懷營，後生人的關懷營。他感覺談到後生人，老更生人有冇用？今年係用嘅生趣營，生趣營。佢睇講裡邊全部有客家詩誒。哦，聽聽嘅咩咩老太講唔係行營嘅人，咩都得了解到佢嘅詩嘅意思啊。係啊，故說給他們第一印象就是學到了客家話。聚澤，什麼是聚澤？嘿，現在大家紅了，對不對？哎，還有那後生人，對啊，再來現在的生趣是很生氣嗎？當然不是了哈，生趣嘛就講得有趣啊，我們不會說華語說有趣嘛，有趣、輕鬆、快樂、有趣的一個活動。嗰個也咩係愛去也拜，因為也發通主要係來啟發嘅咩嗬，喊做也神奇也咩有也成嘅意思就錯嘅，希望大家來到也，因為也拜有3年2夜。所以來咩假一年就錯嘅，呀假一年係含卡神奇嘅東西就錯嘅。冇錯，就係除嚟就係前2年我在客家文化園區外啊，第3年我土大家到攞杯嚟聊聊嘅，第一個地方就係下節目現場嘅客家電視台。還有個中央廣播電台，都會有無腔嘅採訪嘅內容就錯嘅。唔過做得來請也來先生來老大家紹介一下吼，大約吼也主要他們講有3大嘅主題咩？也3大主題係哪啲位喏？來做得老大家紹介一下。3大主題，比如講語言嘛，語言哈，你講誒，人家說的客家話，祖先說什麼？寧賣祖宗田吶，總得忘記你祖宗言哈，所以語言啊，鄉家們啊，打招呼語啊，來參加的學員，第一個動作，他就可以互相
的熊家们，好，然后在语言的课程邀请到很棒的学者专家老师哦，来这边上课。不过大家谈到语言吼，来有讲到的松口，会吃到轻无聊吗？老师会用最幽默、用最轻松的方式来带动学员。哦，听说唔会轻无聊就错嘅，唔会本大家都冇衰啦。就讲嘅神奇嘅咩，系冇？嗰所以也係清楚有嘅語言嘅問題，唔係問題啊，語言嘅課程做得，唔係漢人嘅人要做得來聽一下，啊係漢人嘅人要做得來了解一下，即個講嘅話有爭冇？啊呀，講嘅話係乜個意思安尼？錯啊，係啊，然後再來就是我們的歌曲創作，歌曲創作會不會有？像年輕人啊。懂會唱歌的唱嘛？那給你自己試試看，你去自己填詞，來看看，你做的東西出來怎麼樣做出來啊？有老師會來教你。哦，會有欣賞就錯嘅，係啊係啊。嗰所以也咩係較發跳嘅法通啦，本也18歲以上嘅吼，就係算來係太學生嘅吼，太學生來學嘢都有東西，咩唔會知道哦，也係細年嘅教嘅啊，咪教嘅就創作嘅內容就錯嘅。係啊，如果係喺我有自家做嘅自家做嘅東西吼，有哦，你有客家美食哈，拜拜喂。土大家就做嘅客家嘅擂茶。哦，擂茶，講到擂茶就聽說會有糍粑嘅係冇？糍粑嘅可能就係我大家有限嘅時間來客家文化演。哦，平常就有嘅係冇？拜六禮拜。哦，就會有做糍粑嘅，大糍粑嘅法通就有。唔過日拜啲啊，哈啲人啲都特別來燒嘅就係擂茶就錯嘅，係大家自家來擂就錯嘅。係本嘅自家擂，自家做。擂茶有試過嘛？有。同樣哈。係有甜嘅咩？有鹹嘅。台灣啊，台灣啊，台本全是鹹的，是甜的。是甜的啦。台六糖又是鹹的。係無共樣嘅，古所日拜係本大家做嘅就係甜嘅就錯嘅，有當到嘅備料啊乜嘅。一般堅果類。唔過我知道嗬，日拜嘅法通嗬，請特別嘅啦嗬，咩係學孔表波本大家啲嘅咧嗬，呀哈林人嗬，家下有廣告嘅嗬，就3日2夜，大家談一下幾多錢？他有嗬，有談到3日咯嗬，因為高壓哦，嗬又有3層地度，3層係50錢嘅啦嗬，係咩包含啲地度嗬，大家地度幾多錢？我談一下冇，我送1000塊冇，我送1000塊冇，唔是，我500塊冇。唔是，當然冇可能係50錢啦，好，不過真件當便宜哦，係幾多錢哦？200塊，200塊，聽聽哦，真件係200塊，聽聽，200塊唔係2000哦，係200聽聽哦，200塊吼就做得來參加呀3日2夜，呀按便宜嘅價錢吼，係我有整線嘛，含係報名就做得來。報名就做得來咧，啊有人數嘅限制，有，人數愛幾多少哦？160。唔過而家還有講到，係18歲以上就做得咧，像我咩18歲以上，好，啊我係做得參加冇，還係有資格嘅。在學學生。一定要有學生嘅。好，根本你就講嘅咩？好，根本你學孔表波唔太家啲嘅，就哈林人吼出家嘅法通，古時候不用出家嘅萬人做得不用咯，就係學生嘅吼。古時候咧18歲以上吼，學生嘅咧就做得來參加吼，日拜新北市客家文化園區吼主辦嘅哈林人吼新北客神奇人嘅法通哦，總共有3日2夜哦，所以嚟啲度還有乜個神奇嘅法通咯？定下陣報本大家啲哦，一下大家先嚟聊一下。好，分享轉到現場，今日學孔表波本大家啲咧，就新北市客家文化園區辦咧學哈林人嘅法通哦，喊做新北客神奇人哦，所以有幾多神奇嘅法通咯，家下有少嘅嗬，日拜嘅法通係3日2夜，請主要有3隻法通係冇，3隻主題，家下有少嘅生動研習課程嗬，神通嘅研習
口长就會講嘅語言嘅語言嘅法通，做得用動法條啊，同優美嘅方式來教大家就錯嘅。唔過教嘅時間，家下有講到，我要入線來報名嘅係要163嘅，我認為來分咯，係大家人強下來上課喎。係，我哋上課的地方係同我哋演藝堂，演藝堂有366個位置哦。哇，按到哦，哇，唔過按你咩上來去親演嗬，大家嘅選目咩看唔到。冇時間選目啊，唔可以冇選，唔可以簽8條就錯嘅啦嗬。故所也係神通嘅部分，故所也係名喊做咗神通啦嗬，簽8條嘅意思。啊，家下有講到咩有動手 DIY 嘅部分會有做，家下有講嘅擂茶係冇，除咗擂茶還有乜嘅其他嘅冇，會做出其他做得帶進去嘅啊，還係做得高嘅。有沙畫哈。除了就是剛剛還講到擂茶，然後到了活動那一天啊，因為剛剛賴老師有介紹，在我們客家文化園區的建築物是以那個圓樓為主，所以我們有一個文創商品，它是那個圓樓沙畫。對，大家就是動手做完之後，自己做哦，自己做得帶進去副卡，對，就可以順便。做嘅時間會啲延期啲度係冇，會嚟做一啲體驗嘅感覺安尼。對，在園區裡面。唔過163號，躺起來就動呢，一陣一陣安尼發運用嘅類舉棒了，會分咗毛腔用嘅吹就錯嘅。我們會有分不同的小組，其實160人就是以往年來說，算是人數最少的一批。係哦，對，算精少係冇。我們唔過當年就係18歲以上咁做得係冇，當年。對。哦，故所也係160啊，做乜嘅今年可以按少咯？因為選目係冇，因為今年我水都延期冇按法，故所就163，真嘅係數量有限啦吼。香港一下因為到一下就已經開始報名嘅咩吼，係報名到6月底為止，故所一下還有一系列報名嘅名額就錯嘅，30係冇，一下出到30張名，一下講法講題就冇嘅吼。唔過我韓州嘅老家係講一下，就係成都嘅討論嘅參訪啦吼，因為剛才有講到。就係延期地度，就係一類輕有特色嘅一類建築物嘅咩，除咗也顏料啊，地度還有木腔用嘅建築物咩輕有特色，因為家遠來看吼，規則延期其實係有啲嘅設計感嘅係冇？有，經過設計啊。故說一開始聽說會來參觀一下延期，參觀延期高鐵咧，就會有剛才有講到嘅咩有電台係冇？有啊哈，那邊有安排哈，因為新北市政府客家事務區啊，有派一隻天台新北客 radio，對，就係要圖學生嘅呀，去看一下天台去用版去錄製嘅節目。故說會直接去到天台地度，佢也就工作嘅素材就錯嘅。唔過聽講除咗電台吼，電台還有天師係冇？天台天師，天師就聽出我來到客家天師嘅冇？嗰時候咧嚟參加也就夏令營吼，沒有機會吼，來做對看到日拜日下吼，福起來嘅一樣棚啊吼，咩做對來本大家來欣賞，還有做對咩做對坐一下，也主持人嘅 V 嘅咩有可能吼，係啊吼，咩有可能，還有就係天師啊，啲嘅天師台睇有大家係做乜嘅細條啊吼，還有幾樣棚，幾個剪接工廠，還有懂得木腔用嘅庫房啊、道具間啊，上夫係咩用家嘅嘛個，做清楚做對來做一個較塵土嘅討論係冇？係啊，這個是最吸引欣賞你的哈。OK，大概每一次看到電視都是製作好的節目，我們看到都是男的帥、女的漂亮啊，每個都要照按講啊。你怎麼知道它的過程可能很辛苦？很多人去把這個節目呈現出來。哇！故作先生，nice 一來吼，我來大家講一下，因為而家講嘅吼，就係唔啲大家吼，看到嘅光鮮亮麗嘅一面有冇？啊，唔係講吼，其實就 nice 來吼，163啊，真見動到人哦。故作來嘅時間可能大家會捌種啊，嘛，家會真皮好有冇？吼，大理動好，本大家看到光鮮亮麗嘅一面。冇一晚人家就會看到一清真實嘅一面，素顏嘅時間。沒有可能，唔過呀，163就係一年。這樣時就做進鄉下來就錯嘅係冇？100就來163。嗰時候佢做對參觀呢天台，還有天師喺啲一年嘅高場地度就做對參觀兩個木腔嘅美術。
在第3日咧嘅行程底杯，第3日嘅行程底杯。不过像日拜吼，你刚才讲的迄第3年的咩吼，第3年的期盼呀，出家的时节有咧哈林洋的法通，他有来参加的人吼，刚才有讲过的，就系学生的嘛，吼，听说的学生的，不过来参加的年龄层还有太学生，还喺研究所行嘅。博士咩做的嘛吼，博士咩係學生嘅咩，佢說他有呀3年來吼，係參加嘅人，他有係哪條嘅人較多咯？最遠到屏東來沒有誒。哦，屏東哦，當來都也台北來參加。係錯，嗰個苗栗、桃園全部有，嗰個新北市嘛有，台北市嘛有。不過係太學生較多就錯嘅。錯。佢也就來都一片唔比人家講到了嘛吼，就係去年還有前年，就係前2季嘅太陽就係2年聽。啊，清明嘅時節，我有加到乜家本客家文化研究乜家回饋嘛，就係寫什麼感謝卡，還係對客家研究乜家意見嘅嘛。問卷有做問卷，比如說你辦個法通啊，你有什麼感想，或是我們有什麼要改進的啊？所以說下次辦的時候，會有更大家服務更到位。哦，真的，我知道吼，我下一件吼會知道哦，你有沒有按便宜咯？真勁啊！係唔講吼，也係目的吼，清主要係喺希望做啲推廣，就做嘅推廣嘅客家嘅文化。其實啲地度冇聽錯，大家愛講客話，唔過就係希望留客家嘅文化做啲推廣本唔係行業嘅人，係喺唔係台灣嘅人吼，來了解一下台灣有咧客家嘅文化啲地度安尼。啲冇啲有專家啊，結束嘅專家，大家一定會講長來了，長來了，真勁萬年功來安尼。長來了，他們一定會朗朗上口的。韓國細妹按講，未會，嘿，男生都會講這一句。做啲搞掉嘅係細妹咪做啲講嘅啊，係冇？細妹講引導嘛，你咪講動的影響，對啊。如果入面咩有歌曲啊，或者啲搞太家，可能清明嘅時節加條咩做啲創一下，佢自家嘅創作啊嘛噶。有啊，你去年去年辦嘅時嘛，有詳細啊搞創過嘅，你用你客家3大調去唱。哦，上台跳哦。桃花過渡，如果改變性嘅歌詞啊，你用那個曲調唱出來，你到最後記得有離開啊，記得馬上會哼唱嘅。哦，哇！唔過一3年來吼，如果就係參加3年嘅人冇，太1啊、太2、太3就來參加嘅冇。有隻細妹啊，我記得他們2年都有看到她。有個女生，她應該是中壢還是龍潭那邊的，她對客家嘅東西哈懂有些。哇！安尼吼，真勁文化研究啲辦法通吼，又有人連登2年、3年來參加嘅吼，故所以法通內容吼，聽錯咗唔得強用吼。係啊，每一班又有人看過哦呀，去年就做過誒，有用心嘛。呀，真勁係像唔家下講嘅日拜嘅法通就係愛去來負責嘅，啊，你負責嘅時間係唔係就要參考一下，就去年然後前年有嘛冇強用，就做得就做唔得安尼重疊吼。像是就是如果說你每一年內容如果都一樣的話，就沒有辦法就是吸引學生，就是每一年都有那個興趣來參加這個活動，所以一定會就是避開，像是師資的部分也會更新，那課程內容也會就是做翻新，然後我們事先也會就是跟老師就是接洽，就是也會跟老師談到這個問題，因為其實例如說像語言的課程，每一年一定都會有這一門課，對，但是你內容就是一定要不一樣，對，才能夠吸引學生，不然他們就會覺得每次來都學一樣的。哦，唔過唔可以有年行，家下有講到嘅細妹嘅嗰個，唔講係去年有大旗把人哋今年用忙咯，我想喺大旗把唔係擂茶。大旗把有時間做得來啊，你當拜平常日、禮拜日、拜六有做擂茶冇大旗把。嗰時清主要就係法通地度限喺本睇個冇強用嘅就錯嘅啦。唔過主題也哈啲人吼講到嘅也出家吼，就係前年半年嘅時節吼要動到冇強用嘅法通啦。從日拜後尾有看到伊咧呀，哇！也不是毛巾吼，也係咧上敷啦吼，也上敷啊吼，也清貼貼咯，也上敷輕輕就有咧淨貼嘅法通，做得了大家小記一下冇。你新北市政府啊，客家事務局啊，每一次辦那個創意比賽啊，就專門主要吸引更多的後生人啊來參與啊，比如說啦淨貼啊，都係本大家T 恤啊。
去大家平常动接触啊，就叫叠做啊，动轻松、动舒服的衫嘛哈。古时候呢，你用进 T 恤来设计，结合客家的元素来设计这个莫强用的衫，本大家会创造另外一个客家服饰，本大家可能动莫强的文创。因为刚才这方面后面做的看到有动到的 T 恤，冇听出口，大家想到客家的意象，就想到的桐花、桐发、发铺啊。其实也哈吼，也在现代吼，就系有大家对呀客家的意象吼，已经冇强用的吼，有动到冇强用，其实个想象要做的讲呢呀 T 恤底度。这就是我们的很多客家元素，全部都做的港进去。啊，讲酱梯啊，有的人第一个那个酱梯啊，酱梯到底是什么？酱，大家都知道说讲什么？个酱啊，那华语讲漂亮美丽的意思嘛。酱啊，酱是我们的视线，然后就讲酱嘛，啊，酱梯的漂亮美丽的 T 恤啊，这 T 恤呢，要怎样把它变成？有族群形象啊，漂亮酱的客家族群形象，就透过你的结合啊，种新的 Q 的文化，然后去结合做样的创意。创意就有送一件吼，因为也在发通吼，今天也发通吼，已经2年了没吼，2年听一件，今年办的听一件，古说也还看到的也还听一件，不过也唔系得奖的哦吼，也还有入选。决赛就抽嘅吼，有决选呢。也大家看到吼，也底度也系咧方头诗，也咩有客家意象嘅底度，客家诗哦吼。也客家诗嘅部分呢，大家看到也上副咩青贴片，那位贴片咧有看到，佢下背又有变准来吼，又有啷个伊咧木香样嘅特色系冇，做对嚟大家小记下，系唔系安尼变准来？系啊，你变准来，可以看到很特色的东西。哦，系，又变做伊咧有伊咧彩色的系冇。所以大石诶，大石诶，看到就系咧彩色咧，家下看到诶系粉色咧，粉色咧，一下就变到咧彩色，也就系咧大石诶，系冇，就系大家做对来搞，细年诶就做对来搞，看呐，就系呀变做变高了就系安尼，系冇，呀上夫，不过也不用下来嘅时间咧，总是好多安尼，就系安尼哦。不过也系细年嘅，韩国也系咩亲子装吼，有细年嘅、大年嘅安尼。摆盘噶，又团体组，韩国纪念盘哦，就个人组。哦，个人组，故说也摆参加呀，进体嘅比赛吼，就系公认嘅就做嘅，莫接书团体嘅，就系公认来参加吼。故说大家咧对设计吼系有兴趣嘅吧吼，就做嚟参加呀，设计呀 T 恤嘅比赛哦，所以来吼呀 T 恤吼来参加高校咧，要有乜个奖金啊？奖品咧，等下好张抢呀，偷懒面老太家来小记下，也下先来先看一下。好，分享真到现场，家下好有小街道嘅吼，除咗有夏令营咧，还有就系有咧T 恤比赛吼，设计比赛就错嘅，家下有讲到啊，也系就系T 嘅作品就错嘅，佢系唔系 T 名哦吼，就做啲设计当定人下嘅用嘅吼，唔过吼送嚟有用嘅嚟报名咯。报名的方向啊，大家可以到新北市政府客家事务局或者是新北市客家文化园区的官网，然后在上面呢就可以找到我们2014这个新北客竞梯设计大赏的这个活动连结。那点下去之后啊，会有就是更详细的活动简章跟报名表的部分。那大家想要来报名的话吼，系唔系一开始就会做好一两上副来耶？没有，我们是先用，大家可以先在上面就是用电脑绘图的方式，或者是用你就是手绘的方式，然后呢画好之后啊，上传的呢，把你的作品就是 email 给我们，或者是说就是邮寄到我们客家文化园区这边来。那经过筛选之后啊，我们会邀请就是专业的就是评审们来帮我们选出80件可以入围决赛的作品。哦，82就错嘅，有80件。嗰所幾百嘅時間可能係有啥嘅上講，愛前面按用嘅，後背按用嘅，咩做得聽說就做得百好來就錯嘅，安尼有增加嘅啥嘅感。
我们画好之后啊，就是还会有一个栏位是让大家填写，就是你的设计理念。对，因为到了决赛那一天呢，会有就是入选的这80位，必须要有一个就是真人 model 走秀，然后会邀请设计的人上台来，就是告诉大家你的设计理念。古时候你刚才讲的就系有捏线呢，82股票，82年啦吼，有捏线。古时候捏线股票就做得做做一两，就做得做一两。然后人家承办单位我本给你1000块给费用。哦，制作费就抽给一两的制作费安尼。不过基本上你有一定的设计图，个设计图主要提摆出现用设计图去评审啊，评审出来当做的来参加你的决赛。不过我刚好有看到汇报汇报当中有写到董祥宁的总奖金有冇13万呐？总奖金13万，奖项呢有16张哦，所以算不少。古说你有捏线股票，其实就有一些的奖励的啦，系冇？就做得有像你做上夫，可能去甲设计好的，就来做上夫的钱，没做得本，就会有一些成本的费用，就做得补偿你们这样。因为叫做实体的 T 恤啦，跟实体 T 恤就等承办单位来付安尼。青年的时节，决赛的时节就决赛的时节嘞，model 啊，嘛个迄有呀制作团队就会有请候。有去个带 model 咯，好，比如讲俺好朋友啊，就带共襄盛举，让中亚赛嘛，总设计赛，俺都渗透着种公演设计理念。哦，古说也迄 T2嘅就错嘅，希望就做得看到韩卡都冇强用勇士嘅，睇下冇想唔会想讲听说来法铺啊，韩系嘛个动传统嘅啦，动传统嘅客家嘅衣裳，其实睇下要做得想一下，对人来讲客家系嘛个客家文化系嘛个客家文化嘅元素当多，俺讲台法服嘛，俺个有安尼嘅民俗节庆啊，俺个三山国啊嘛个移民季啊，俺个客家美食，俺个安尼传统嘅美浓嘅柚子仔啊，俺个安尼客家字嘛当铁白啦，就做得充强咯，人家个创造元素。因为太讲要做得想一下劳动到抽象较抽象的抽象的意象，就想讲动到人讲到客家人啊、汉人啊，动拳腔啊，有冇动大三芒大兵啊？请问一下三芒大兵拳腔应用的老语意象化变得具体化因为太讲做得来想一下，就冇听说讲法嘛个就是某个很具象的黑大把的通用，可能会有胜出的机会其实第一排铁摆嘅设计，很多来到和尚运动有想法，比如讲你的图咯，怎样的把它呈现比如讲你的客家字，怎样去把它设计成一个图案，但强实体呢，它可以用排字的方式啊，或是用把它抽象的近距离的远距离给加上色彩，变得更丰富。不过也摆第个棋盘T 恤进 T 比赛咩迄啲中了的时间6月份到7月嘛也喺7月初7日子，也咩拄好喺东岛人哋嘅毕业展的时间系冇？对，可能日本那个和尚也有这样展演的舞台呢，差不多给毕业展的东西多好拿来。做你也进梯给设计图啊，做得一举两得就做得，又做得交作业啊，又做得来比赛安尼。佢说T2年攀基竟係T2年嘅係唔係有乜嘅經驗？係喺去年嘅就係松拜來比賽嘅時候，有看到那條嘅上副卡貼片，係喺參加嘅人係唔係體育就係學生嘅較多，係真經會有設計上副嘅設計師咯。牡丹槍係學生聽的，蠻有一般嘅，就是平常可能真的在做衣服的，佢哋買去參加像我哋團體組啊，去設計嘅，今年學生所以因為可能係工作室啊，因為冇年齡嘅限制，也冇族群嘅限制，
啊，只要你有创意啊，有点子啊，你走到去参加比赛，就做到报名安尼。还有夜班吼，特别来提倡大家就迄夜班的比赛，迄公认的无团体的就出来啦。故说就做得用这个名吼来报名吼，来做一个奖的衫裤、奖的 T 恤吼。不过我知道吼，也客家文化延期吼，真经懂无限呐。甲他讲的吼，所有的就迄夜6日啦、7日、8日啦吼，不用了的时间，不用出假的发通。其实你平常时就有动发通的，系冇？有啊哈。我们头也哈6月带啊，就有一家发通嘿，因为2014亲子那个客家博览会，对，博览会，迄啲6月份就迄20年咩？20年有为期一个礼拜时间6月带，哦，6月带时间21到27，七日啦。不过也讲到迄亲子吼，亲子的博览会吼，听说就有动到4年的做得搞的，系嘛？啊，太年做得皮蛋安尼，有，一礼拜就做嘅，大家就做得太年土豆西子吼，就做得迄度，嘿，就做得迄度嘅片。还有咩做得看到吼，辽宁的戏棚的语文表演吼，迄嘛干哦。因为表演迄才嘅。表两年嘅下主条啊，6点半开始，全个医疗的演艺厅，就系免费，唔是钱分大家看表演的地方。不过也就唔系戏棚的呢，你也假日新闻，你演艺厅啊，你按输送，你假日新闻去淡强子，你客家戏片啦，叫要强东道嘅艺文团体，有唱歌的，嘛有讲像你的客家台戏啊，嘛有舞台戏啊，全部做的，都有就错还有儿童剧，你儿童剧做好吸引人呀，都要钱吗？全部是全部是钱，就是礼拜6日的时间6点半，下晝6点半就做得戏，你还有做得吹冷气吼。你也见，你有种新北客源，新北客源地方有差不多3张页嘅活动内容，全部都喺你新北客源地方。那许多喺你文化演戏嘅服台啊，就坐在那度来到治疗。哦，韩国最新的社区，你嘅脸书嘛有创嘛？面书当红，咩做得看到就错嘅。还有就喺礼拜6日出嚟呀，做得看呢，咩做得有 DIY 自家做嘅系冇？有哦。像 DIY 就会先从来报名就错嘅。你平常伊嘅下主题吼，1点半哦，东爱研习教室啊，又开放，本来入园的游客走DIY。像方面红看到嘅奉茶系冇？来做奉茶，奉茶，跟台风糍粑嘅。你拜六係做糍粑，你拜日係做擂茶。是的部分。哇，大家就懂認真呢，看到畫面，懂認真啲做吼 DIY 啊。個大風車都吸引人，不管大朋友還是小朋友，全部都中意。哦，你個風車都睇。係外國人呢，吼，係啊，外國人來參加。不過禮拜6日嘅時節吼，冇聽說咧，大家不用出假，因為家下有廣告嘅咩吼，不用出假，可能就係大家學生嘅上有出假，可不用了啦吼。唔過啲呀，6日嘅時節吼，咩做得來加定禮拜6日來到嚟客家文化園區來做動到嘅 DIY 啊，還有看戲啊，還有呀童玩闖關哦，呀咩喺禮拜6日就有係冇？係，禮拜6日哈童玩在我們的舞堂哈，有嘛嘅？我們下午就是呢，大概1點半到就是5點的時候，像是想得到踩高蹺啊，然後滾鐵圈、踩高蹺，然後陀螺、扯鈴這些都會擺在就是我們的合成某堂這邊，免費讓大家就是去回味。嗰陣也係有線上啲嘅搞嘅，就錯嘅。有安排線上度嘅圖燈大家搞，比如講嘅走起嘅滾鐵圈啊。哦，懂難呢。這個小孩子誰有抵抗嘅哈？可是我們一些比較上年紀的啊，懷念啊，那好懷念的感覺。那個園區不是小朋友在玩，都是大人在玩，都是些阿公在那滾那個鐵圈。嗰種線上質感沒有搞過哈。我覺得那個是一個很讓人懷念的一個童玩。你睇兩班人，還有吊酒瓶啊，有。唔過我知道嗰種發通啊，真係喺小朋友來搞後，免會吃到輕神氣啦，因為成功率很低啊。你成功率100好，你成功嘅好，成功嘅100好就有等於成就感嘛，會冇？訓練小朋友定力嘅耐心。係啊，要係挺同安尼。唔過我剛剛講到嘅係通台啦，吼，喺青台咧，還有咩有呀？故事屋，還有歌謠嘅教場，係冇？有啊，你共舞啊。可是我們的閱覽室裡面啊，有共舞啊，某一天係講客家話，因為新北市福原台啊，
当每天就大家就读的生涯客家吧，所以你有绘本啊，不过你讲古甲下面会插一些你客家的东西。故说也喺地方面看看到的，就是同道的课堂讲座啊，还有故事书啊，还有讲古的一个法通就出嘅。唔讲我也都按道的无强的法通周青，就喺啲呀文化延期地度1年，係講係唔也就會用嘅來分批呀法通嘅喏。喺大正年就會有，還係3正年、4正年就無強用嘅法通安尼常態性嘅，算常態性嘅，365天。周青就有法通就出嘅。唔講唔也就會知道也不用暑假嘅時間後會較無限喎。喂，暑假的时间哈，我们的一般的學校跟補習班請到，他們都會帶小朋友一起到我們園區避暑。唔講我要動到人吼，我來搶也就偷懶的吧吼，我有人數的限制嘛。哦，平時啊，因為平時的課堂時間哈，拜六日拜堂有安尼 DIY 啊，還有童玩啊。平時用班呢就會用預約。預約哈，3、4、5、3以上都做得預約。冇法就係禮拜6日啦吼，平常時就本家就聊一下啦吼。平常時預約，整個預約，你做得預約就錯嘅。安排你的行程，肯定的時間啊，安排你的整個活動規劃，讓你做好了，本到演起又好看又好搞又好長又好順。哇，講起來吼，讓新北市吼客家文化園區真經有動到好搞好料的素材哦，還有乜個精彩內容咧？等下咱報本大家知哦，一下先來聊一下。好，分享真到現場，家下吼有小嘅動到嘅法通吼，一開始嚟小嘅就係學生嘅做得參加夏令營，家下面有講到嘅就係平常時候禮拜6日做得參加親子啊吼，睇人細緻做得土定來聊嘅法通啊，唔知先生啊老人家用家散咯嚇，有冇老人家嘅法通啊？當然有啊，你今年啊延期9歲啦，差唔多又辦10週年慶、9週年慶哦。9週年慶呢，你有嘅主題吼，按照愛男999熱烈饗宴。愛男係冇？愛男，愛男你好安尼，有冇有安尼嘅概念咯？吼？講很多啦，當你客家人，尤其客家人，他個就上年紀人，動內斂哦，有愛也不敢說出來，較排斥啦。像很多你細細的時間，誰應誰家，大概爸爸媽媽下班早那個，叫個男孩，不過一下進入青少年。咁要係因為男下當時吧。嗰時唔講嘅男學冇聽說係男太人、細人咧做的，男呀阿公阿婆。係呐，那人與人之間距離啊，也都也演的哈。透過這個肢體跟男下哈，分大家再把那個感情再交流。體力做得較來強一些咧。唔過做乜佢999啊？嗱啲啊，其中一隻9吼，聽說係9族面啊，9歲係冇？啊，咁999啊，那個2隻9係乜㗎？另外2個9，第一個9啊，就是要大家就是抱9秒鐘，對，要抱9秒鐘，會有人讀秒係冇？然後第2個9就是有參加這個活動啊，會有前999位會有那個我們限量的那個客家的明信片，會送給大家。有啲咁嘅呀明信片就錯嘅，唔講也好男吼，也係愛報名嘅，也係咧法通係冇？哪係塞法通啦？透過安尼放生，係要做到來南下南9秒鐘，你分寫問卷，那透過問卷的統計啊，你有名次啊，所以我要強的共餐啊，那個參加安尼法通安尼。嗰時也必須就係啲唔係必須啦吼，一隻法通就係啲呀延期地度就錯嘅，啲無糖啊安尼，大家做得男。嗱，咩知道吼男吼係咧較進階，就是較好嘅一隻法通，因為有上次看到新聞嘛，有動到嘅法通吼，就講乜個情侶啊吼、愛人啊吼，就做得男定安尼愛情哦。
爱前超过几秒有冇吼？比久的啊吼，比慢年较久的，佮可能就较排泄一些啦吼。对于呀老人家来讲，不过也摆吼来比到呀老人家来地盘也就发通吼，咩迄老新北市吼有啲厨讲，迄咩照顾呀老人家呀乐龄没有关系吼。乐龄活动，因为你看现在印度应该越来越多哈，我记得哈用办。咋个把生活乐趣干一个恢复一下往年的一个生活形态。某一把大家就会知道按老的、按冇用的，伫会做乜嘅嘅。就冇乜法通用。其实我们俩老人家上年纪的银发族，其实他有很开朗的，又学校做志工啦，又到各单位去做志工的，韩国又参加动作的法通。你嘛又搭配了这活动，又办动作嘅讲座，对，有动作冇向嘅讲座做对本大家。老人家含迄期啊，就会就做对来看吼，来谈。唔讲爱知道吼，真嘅有亚延期吼，有亚延期过后，真嘅但像迄新北市、台北市含迄几只台办吼，做对讲迄国外没有啦吼，做对来到台办有咧参观咧味素吼，还有就迄老人家没有咧做对去老了的地方，因为迄度嘅片吼，可能平常时的时间，即家啊都伫咧做事啊，生年嘅孙呢都伫咧松口啊，老人家发迄咪迄度嘅片啊，又做对吹冷气啊，又冇吹冷气，又做对油拧啊，又偷懒面，做对老人家打嘴鼓啊嘛个，迄咪迄咧，另外一种提供大家的服务吼。对啊，另外一个新的休闲的地方，很好玩的一个地方，你可以看展览啊，你可以打七霸啊，走在看表演啊。那咩喺讲到吼，也在延期的设计吼，係唔係一開始啲設計嘅時節就有想講係有無窮嘅空間安尼，像有動到嘅靜態展，像畫面上看到嘅也就係常設嘅係冇，就會啲延期啲都聽說會看到嘅係冇。延期有常設展啊，吼，常設展地背啦有比如你客家嘅遷徙啊、語言啊、產業啊，通通包含啲冇同樣嘅主題嘅面向。係。不過一開始你用啥就講也就係透覽演嘅吼，喺透覽演嘅話係唔係延期啲都從一下看到嘅東西，聽說就會了解係冇。係啊，係看到咱都我啲買係買個東西，從那這畫面吼，好客，那可能係。很快，那可以1.3錯嗎？係1.3天的嘛，他也像一個人張開雙臂，歡迎所有的人都演戲行了啊，所以他的裝置藝術，用客家話布來呈現。嗰所以嚟做咧透覽演吼，係唔係聽說設計就要有鞏固嘅能力啦？某一把就當場會背稿子有冇？係冇？應該很。也沒有訓練吼。要訓練，真的要學習啦。係啊，其實我本身係客家人嚟，我很多度演戲，但學習蠻多嘅東西，比如講當地講客家有建築啊，有信仰方面各方面嘅文化。因為可能一開始吼，第一做一個觀光客嘅話，吼看到就哇呀塗料暗漿哦，設計暗貼片咯，安尼就聽嘅，就冇就也係咧客家傳統嘅建築物就冇嘅。如果做咧透覽演吼，係唔係就會知道像人家講嘅下輩用乜嘅來做咧造型啊，而嚟佢嘅意象係乜嘅啊，動到東西就會讓我自己來學習係冇。係啊，錯，就直接看，按我們演起嘅靜態展覽吼，比如講嗰啲意境房啊，哈，我們的意境房啊，大概吼又用主題性嘅客家文化介紹風土民情。2樓嘅喬治一郎。我們2樓還有就是除了剛剛提到的這個常設展的部分，還有一個長廊，它是巧之藝廊。那它這邊會不定期就是會邀請，對，會不定期就是邀請就是各個藝術家，然後來這邊就是演出。那每次就是在展演之前啊，也會就是針對導覽員還有人群的導覽志工，然後舉辦就是導覽訓練。嗰所以呀，特別訓練係所有嘅透覽員就會參加係冇？對。聽說愛知道也係乜嘢啊，乜嘢安尼。像一下看到演藝廳就會跟他講嘅，就會布袋戲啊、歌戲啊、韓劇、客家台戲啊，就會啲呀。客家戲差唔多啦。做成咗啲呀片就錯嘅，所以你也喺規劃正經規劃嘅同學吼，有乜嘢年齡層就做得來了。唔講也參加也一開始人家係有廣告嘅，就係來到嘅也延期吼，作為咩1舊嘅吼，要9年嘅時間，就係順便就係停也無法延期來成終啦。
过像呀爱去吼，就系你来呀文化园区几多年的喏？刚满1年。一年吼，啊，你自家知道有你来呀客家文化园区高校吼，唔会有呀像呀先生啊吼，像呀赖先生向有按你讲书嘛，就要其实前面吼，即家咩喺行业咩，唔过唔对客家的文化冇听说懂了解，迄因为甲你哋呀文化园区冇听说因为说啦吼，即家的工作啊，含迄即家的兴趣来含较了解客家喏，有冇？有啊，因为其实像就是我们平常一般在家里头接触到客家文化，大概就是客家美食，嘿，懂省饭的啦，对，什么客家炒肉什么，对。不然就是简单的那种日常客家话这一些，可是到了就是园区之后，因为你必须要就是负责就是推广文化，然后也要让就是来到这边的各个人各个游客都能够了解客家文化。那你自己就是在答辩的过程中，也一定要去设想到就是各式各样的问题。例如说有时候可能是一些外国人来到这边来，那我们在用就是中文或英文的回答上面的时候，不只是语言的部分，还有就是文化的那种回答，也要就是能够回答到让他们了解就是客家文化的这种深度。可是讲起来，迄做了透咱也还会讲英文哦。你有英文导览哦，咱会有咧英文咧透咱也有日文导览，日文没有，还有福佬语导览。听说没有合法啦，可是迄大家做得现测的，系冇？你报名的时间平常是没有预约咩？预约时间就做得讲。错，预约假你想，我有通客家话，哦，我有通，我系日本音，我系日本音，所以我系通日本话。哦，哇，真定迄客制化，做得。不过可能迄后族的话，可能就通英文好诶啦，吼，就像迄英文，故说也迄一开始就迄有想讲，可以来做一类做一类，来行一类就系国际化啊呢。因为你客家文化园区嘅位数啊，我看到个三峡嘛，哈，其实佢离国际机场是东区。哦，东区，喺比较高一下就到，有安尼过境嘅旅客，基本上都喺你文化园区参观，系。不过赖先生，去甲知道吼，因为最近伫亚文化园区大爷研究的时间吼，知道一开始前几年都亚下，迄唔迄对文化园区来讲，迄唔含较多的人吼，想要了解亚客家的东西安尼。你爱通讲有动多的游览茶嘛个亚客家文化园区吼，听说最近迄其中必去的一个景点。对啊，对。其实文化园区底下。动作给来园区人牡丹场、福佬人啊、客家人啊，很多地方哦，不同角落的人，他们都会想到，来这个地方好。桥摆真嘅冇共用差动动，来园区不管係嗰啲導覽服務，也係嗰啲服務台嘅諮詢服務，韓國嗰啲童玩啊，韓國嗰啲嘅酸湯啊，是客家菜啊，全部有。就冇共用嘅法通，周清就喺啲呀文化園區地度就出嘅。因為我通講吼，就喺前幾年啊，就一開始因為所有嘅園區吼，一開始做吼冇聽說要真簡單、真容易，唔會迄較困難嘅啦。因為愛本大家知道有一隻地方哦，一開始咩冇攀按度嘅法通，像廿幾年吼，正經嘅法通吼越來越多啊。佢還有講到迄365天周清就有法通就出嘅。嗰時候人家就會人咩越來越多吼。做嚟教你人家就會團隊啊嘛我们的团队其实我们有3组啦，有3组，我哋也有感科，有推广组，韓國有安尼研點組，韓國有營運組，3組啊。我推廣組就教育推廣嘛，文化推廣嘛。研點組都係安尼靜態展覽，安個營運組都係安尼設備啊，像安尼演藝廳嘅設備咧，對啊。韓國安尼演藝廳，韓國會議廳有場租。哦，咩做對老人家就接洽就抽嘅，來做對租借。差不多6月份、7月份、8月份哈，算係青豆，真無限呢，就係廿時節就出嘅。因為吼，可能清明嘅時節吼，做對搶呀愛去吼，老大家講一下吼，根本你咧清主要嘅主題哦，就係哈林洋嘅法通，係 nice 喏，啲 nice 喏。我们今天那个2014新北客生趣营呢，是在我们的7月15号、16号、17号这3天2夜的时间。那报名的时间啊，直到我们的6月30号。那目前只剩下30个名额，所以就提醒大家赶快来报名。真勁哦，搶去200球聽聽哦，吼200球，還有那位咧咩有 T 恤比賽係冇？係啊，進 T 啊，2014進 T 嘅設計大賞啊，哈。
也下都可以使报名诶，都亲的出去都会给值收件了哈。啊，还蛮报名的人呐，家暑假诶，家都有三都报名哦。嘿，真金总奖金啦吼，总奖金吼有13万哦，顶来挑战哦。嘿，真金吼，今年活动感车两位来到现场来，大家小给按度的发通哦，什么按子噻？按子噻，长得了。好，一下大家先来歇困一下吼，等下就停停先上，强下来做运动了。